俊杰、刘学义、牛俊峰穿上西装太帅，颜值太高不敢相认。你最喜欢谁看多了？明星通常穿私服帅气简单休闲的样子，看一组他们的西装照，看看是不是很正经很严肃。看一下90后的秦俊杰、刘学义、牛俊峰穿上西装太帅，颜值太高不敢相认。那你最喜欢谁？一、秦俊杰。见惯了秦俊杰的私服，有没有人觉得他穿上这套西装也是非常帅的，特别的修身，整个人的气质也是非常的干净的。二、刘学义的这套西装穿着也不错，甚至还能看出点在天机之白蛇传说里面妖帝的味道，非常帅气，小王子即视感，还有点调皮。三、牛俊峰的这套西装上面还有花纹，不得不说这跟他整个人还是很搭的，穿着很帅，而且看起来也是很稳重。90后的秦俊杰、刘学义、牛俊峰穿上西装太帅，颜值太高不敢相认。你最喜欢谁？